我要曝光，你们心心念念的哥哥成天让我拍他，就这货，能吃能拉的。昨天晚上我就出去一会儿的功夫，我先布个笼子，让他干啥？他不乐趴那个垫子，那个垫子不乐趴，我说不乐趴，我就让他趴这上吧。好，这上我等我回来的时候没在这上趴着，在那儿趴着呢。为什么在那儿趴着呢？这个货把粪造这上了。这现在已经不是粪了，这是爪印子了。昨天照粪搁上，哎呦我的妈，给我大把长了，都插在扔那里了。刚吃完，搁这儿蹲着给我尿泡尿，搁这尿尿。哎呀！我一会儿还给它装笼子里头，在笼子里边不尿，非得跑外边，到外边就得开始尿。这桌儿，哎呀，座椅还不好清理。刚才让你尿你不尿，这会儿非得跑桌上尿来。回来，一会儿给你装笼子里头。我现在终于知道你为啥不愿意搁垫子上了。垫子是自己的，啊，在上垫上尿的自己趴，哎，桌是我的，往桌上尿是得你自己收拾，跟我没关系。我垫上趴着吧。这么好的床不躺，非得上我那桌上趴下，哎，就趴那儿舒服。你说这把睡，你说这个睡姿，嘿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现在我正开车行驶在滇藏县的214国道上，这里是云南香格里拉的虎跳峡镇。现在咱们右手端上方看见的就是大家伙耳闻能详的玉龙雪山，而在它的对面正对的是哈巴雪山。当地人告诉我，传说中玉龙和哈巴他们两个是一对夫妻，然后后期好像是被长江，也就是金沙江给隔开了，中间隔了一条金沙江。在香格里拉这边的214国道就沿着金沙江向前走。说金沙江，可能有的朋友们不算知道，但是如果说长江，相信大家伙都知道了。咱们为什么叫长江？为什么叫金沙江而不叫长江呢？因为长江有很多的支流，而金沙江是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支流。从金沙江一直到四川的宜宾，跟其他支流汇合之后，才叫了长江。在它上游，长江的上游有很多支流，比如说金沙江。还有大伙儿知道咱们进青藏线走的个沱沱河，沱沱河也是长江的支流，还有通天河，都是长江的支流。有很多的支流，但是你都可以理解它为是长江，因为最终都汇到长江里边去了。离了很远就看见了这一个大佛塔，大白塔。这个也是应该是香格里拉的一个地标吧。这叫什么和谐塔、中塔？它是中塔，是不是还有大塔、小塔？这么大个叫中塔，还是中间的塔？好大呀！即将经过环岛。请从第4出口驶出，往神鹰路飞机场方向。哦，这是一个转盘。进入环岛，从第4出口驶出。这个转盘，咱们绕塔转一圈。
要不也是扔，留给你们卖钱吧。好，谢谢。我这垃圾我找地儿再扔了去。这纸壳你要吗？这你要，但这里有垃圾。垃圾我倒的。那待会儿你自己倒一下吧。你去哪里？我去芒康。这边有垃圾，待会儿你自己倒一下啊。我寻思。我谢谢你，谢谢你，麻烦辛苦了啊。很重的，能卖20个钱。好，谢谢。谢谢你，再见。我把我换下来那个弹簧，正好这边有一个环卫工人，然后他也在这块有地儿能停车，我就给他了。本来我是想把弹簧给他，然后那个垃圾我拉到有垃圾箱的地方，结果他说他也可以处理，我就给他扔下了，他能卖点钱。现在已经过了香格里拉了。然后也正式的进入让区了，再往前走100多公里到德钦，现在的海拔高度已经到了3500米了，然后这边这个山上已经有雪了。我是从云南最热的地方跑到云南最冷的地方来了，这边来到了这个高原之后，最明显的是什么呢？天更蓝了，然后云也白了。海拔也高了，空气也好了，高反呢随之也来了。现在是稍稍有一点反应，外边风有点大，咱们上车里边说。上了3000之后吧，就是稍稍有点头上有点反应了，肯定会有点反应。但是现在还没达到高反的那种情况。不敢剧烈运动了，剧烈运动就开始喘气，就有点喘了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。有点轻微的头有点沉，但是现在还没有什么事儿。一会儿再往前走一走，今天一会儿就找个宽敞的地方露营了。在这个3500的海拔高度适应一晚，然后再继续往前走。你再给我哼一个，你再哼一个。你干嘛？偷袭我！接话发，一个左边腿，右边腿。当时我大意了，没有挡，好自为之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现在我已经到达了德钦的白马雪山了。本来是想准备在这儿找一个地方露营的，但是停这一看，地面还有积雪，而且刚刚那个加水点上地面已经结冰了。因为我车里边加的是0号柴油，我怕明天早上柴油刮拉车就打不着了。想一想还是算了，看两边路面已经全是积雪了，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看见。我现在路面全是那个两边山体上全是积雪，雪很厚的。而且我这车现在的话高反很严重，前面的车把汽油的把我超就超了，柴油的高反在高原地方高反特别厉害。本来是想带大家伙看看白马雪山的，但是估计是不行了。距离德钦县城现在还有40多公里。为了这个保险起见啊，我还是把车开到县城附近去。那块温度会高一点，海拔会低一些。这一块因为海拔太高，然后气温比较低，我怀疑我这0号柴油会在这儿结蜡。万一要是在这儿结蜡了，那我就不好弄了。能避免的小问题，咱尽量还是去避免它，对不对？
现在我到白马雪山这个隧道了，应该快到山顶了吧？但是路上在下雪了，路面已经积雪了。刚刚我的车给油门，妈，好光啊！不是积雪呀，朋友们，是冰呀。这路面是已经结冰了呀。我说刚才这么光呢，所以说我把车停到这儿，我准备把4驱挂上，太危险了，挂上4驱走。他们跑的都挺快，我刚才那前面车有人超车，我都不敢啥，我得赶紧让他超。这边已经很冷了，积雪都不化，晚上肯定会在0度以下。我怕我的车柴油明天早上会挂蜡，所以说直接连夜还是到德钦吧。到那边我估计就有负号油了，到时候加点负号油，在高海拔地方露营就没问题了。前面是隧道了，白马雪山1号隧道，估计过了这个隧道应该就那什么了，就那个下坡了，也不下雪了。挂上4驱就不打滑了，然后进隧道了。这隧道口都是冰啊，慢点开吧，进了隧道里边就好了。完蛋了，朋友们，这个车刚才过完白马雪山那个垭口之后，突然之间气门响了。哎，这会儿又不响了。刚才气门的声音特别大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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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响。我先看看机油吧。现在又不响了。现在开始就不响了，刚才声音特别大，听着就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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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的声音特别大。这个盖是从哪儿打开的？整不好我得把这啥打开，把这上面罩盖打开。打开之后，然后调下来，我不知道能不能调。它要能调的还好办，如果是不能调的，那估计就是气门的摇臂有不行的了，有漏油的了。它这个应该我刚才我看了一下，好像是液压顶杆的。如果是液压顶杆的，哎，那事儿大。这个车，我昨天我刚说我说不换车，今天他就给我闹这幺蛾子。先看看机油吧。不缺机油啊！我怀疑是液压顶杆的事儿。这个拆盖好不好拆？我看看，它这3个盖啊，不好拆呀，朋友们呐。现在这个肯定不行。如果是刚爬这一个小垭口，海拔4000多米这一个垭口，就开始气门响，那以后要爬那个高海拔的垭口，不更完了吗？车现在坏是没坏，但气门响。再打着听听吧。现在不响了，现在又不响了，这会儿。确定要导航到上次的目的地吗？哎，又开始响了，又开始有响了，又开始有响了。又开始响了，很明显的敲击声，听着。能听见吗？很明显的敲击声，又不响了，间歇式的。又有了，伤害大了。